是12月4号，我们要先来去抢先试乘那个 X Force， 先来帮大家体验看看驾驭感受。然后呢，就在我们的正前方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三菱汇丰汽车土城所周凯伟。今天呢，我们来试乘这个 X Force， 今天是我们的12月4号。那今天公司提供了给我们业务抢先去做一个试乘体验的感受，这样子。那我们这支影片呢不会到非常的详细，因为我们其实时间有限，所以今天主要是把试乘的感受去分享给大家。因为我们几个业务这样开下来的感受是如何这样子。好，那外观的部分呢，凯伟这边快速的帮大家介绍一下。首先可以看到我们的头灯呢，就是占卜式的头灯，这个新的三菱的那个车头的一个设计 ，Dynamic Shield 的一个动态护盾造型的设计的一个车头。其实实车来看呢，它是搭配一点熏黑的感觉，非常的霸气。实车看真的很漂亮，很霸气，很好看。然后这个 LED 的灯、大灯这些，整体来讲啊，都非常的漂亮。那因为我们今天没有办法很详细的为大家介绍，所以我们就是快速的带大家整体的看一圈这样子。好，包含车头的部分，其实都是跟您照片、网络上的影片看到一样，实车真的好看，非常的多。好，包来就是说这个车呢，它没有车侧的那个方向灯，但是在我们的后视镜上面来讲，是有这个专带方向灯的。那这边它的后视镜是有做熏黑的黑化的一个处理。好，然后它是搭载18寸的铝合金钢圈，好，配这个车我真的觉得整体上的刚刚好。然后再来就是我非常喜欢它尾灯的部分，因为它尾灯的那个熏黑的感觉做的比较到位，就是你一看就是很有运动风的感觉啊，就是那个熏黑的感受是让你比较可以强烈的感受这样子。我觉得这个尾灯做熏黑的蛮漂亮的。好，然后刚刚我有试踢过这个尾门呢，这个尾门啊超好踢的啊，钥匙要在身上才可以。对。过去我们在使用足踢尾门的时候呢，常常都会踢不到这个感受。这一台呢，你就随便踢，就这样子，它就起来了，不会像过去我们要踢那个电动尾门的时候，在那边捞了老半天，踢都踢不起来。你看刚刚我这样随便捞一下，它也关下来了，所以它可以足踢开门，足踢关门这样子。好，那外观上我们大致上先跟大家介绍到这边。好，那我们就准备要来去试乘了。我们现在在那个 X Force 上面是同事先试乘凯伟跟我同事两个，我们先坐后面。其实，在后座的乘坐的空间其实蛮大的，包含其实它的那个膝部空间啊，确实真的是蛮大的。然后后座有冷气的出风口，然后下面也有这个充电的地方。你觉得如果坐起来这样的话，觉得你坐起来宽敞吗？可以哈。对啊，其实我觉得坐起来蛮宽敞的。然后后座乘坐上我觉得还不错。不输给Outlander呢，而且它蛮长的，就是坐在车内的感觉，就是它蛮长，然后头部它又有挑高的感觉，所以其实进来车舱的时候不会有很大的开阔感，这样子。然后这个后面的窗户这边都有做线条，还不错。小雨起步怎么样？油门哦。油门踩的感觉 OK， 这一条红绿灯右转，没这么小圈吧？走到公馆路再右转。不会像我们那个扣的那个，因为变速箱用不一样啊。现在感觉够用。它有抓到路标是不是？有，它有抓到路标。哦，这质感有差哦。会lag吗？会lag哦。对。它的反应没有到那么的迅速，顺顺的可以。对，顺顺开可以，它比酷810开起来感觉比较不一样。前面要右转呢。
你看，像我们是2个人坐后面啊，我刚刚开会，我真的觉得坐后面很舒服哎。对他这个，刚刚这样瞧了一下哈，坐后面的空间真的是就舒适欸。然后又可以有落差。它这里有这个可以跪袖的，心口很舒服，对不对？把它压最下面很舒服。真的哈，对不对？我也觉得坐起来坐起来真的是蛮舒服的。你这样拍我，你看我的脚步低一点点，对吧？这个这样子躺哦，我已经是躺很斜了哦，很懒人的做法了哦。我觉得坐起来很舒服，真的是不错哦。这后座空间可以了，我觉得这个后座空间的表现真的比同级车来讲啊，真的是大蛮多的。而且重点是坐起来舒适度有差，然后头部空间挑高，然后又宽敞，好，然后这个跪下来后，2个人坐，嘟嘟啊吼，舒适的，没办法。步履开起来怎么样？起步很顺畅，很顺畅，会觉得没力吗？哦，不会输CC哦。不会输，你自己平常开CC不会输给你的CC。当然那因为那个客人开不习惯，那叫我硬把它买下来。啊，真的哦，开CC啊？真的吗？真的啦，就是前面那一款哦。对，开了应该7个月了。7个月了哦。那你这台你订了没？这个订了，今天回去要订了。今天回去要订了。因为开过跟比CC还要强，虽然是1500的。很认真哦，你这个片段我会剪进去哦，网友会看到哦。那老实讲，你觉得这种开起来？讲真的哦，这个因为你每天开CC的人，开CC有那个，虽然它是1800cc，1800cc啊，这个1500的不会输1800cc的那个感觉。那你坐进来的感受呢？就是它的宽敞度。它的宽敞度比我CC还要大。真的比较大哈，我也是觉得比较大啦，因为坐你的车，对我在后面都很挤，后面不行，对，它的后面是真的不行。我开车是我故意我在前面一点点让后面宽敞一点。对。以你这样子刚试乘，现在正在试乘啊，这样的感受，你觉得是你可以接受的吗？绝对可以接受。啊，有没有觉得缺点的部分？缺点只是那个它的那个仪表板跟这个门市板，我比较稍微觉得你不喜欢就对了。比较不喜欢。OK。整体上都是很好，整体来说还不错对，整体上不错。OK。也比较科技感。也比较科技感哈。我那个他妈的这个古老的设计啊。你说哪一台？CC 啊。那你会被Toyota封杀啊？可以啊，这造型比较新颖。好，现在换凯伟试乘了。我来试一下，刚刚你用的是砂石模式，我现在用一般模式。哦，有呢，我知道这边右转吗？我懂了。我有调错吗？怎么转速那么高？然后呢，你可以 normal 啊，它的那个模式不一样啊。我是用 normal 的驾驶模式，没错。那你调一般嘛？DL 档啦。我想说，怎么可能转速那么高？不错，这仪表板的质感蛮好的呢。你刚才因为没有做CC，你当然做哪知道？我那都会顶到前面呢。我知道CC 后面其实不太好吃。一样啦，你这后面空间变小啦。没有，它后面也变大啦。我说你后面的那个行李空间呐。哦，它也变大，它也是大的啊。有吗？有比我大吗？有啊。那你讲它的后面行李空间比我那小，它牺牲掉后面的。然后它可以调4个驾驶模式哈，这个仪表板的显示其实都还蛮有质感的，还不错。开起来不像1500的感觉啊，没有那个，虽然跟那个 Copilot 是同一颗的引擎，调教过以后确实开起来有比较不一样。但是如果你重踩引擎的声音，其实还是蛮大声的。你们这样开，我觉得它有刻意调的像那个 Toyota 那种开车的那种的感觉哦，起步加速都冲的比较快，对不对？哈，就我们平常开到Toyota的车，那阿提斯啊那种，他们这样开的时候，那起步都冲得很快，很轻盈，这样过去的那种。有，它这个开起来有那个感觉，可是只是不知道说它的中尾数怎么样，因为我们今天试车没办法试到中尾数。底盘确实有感觉比较硬一点点。
但我觉得它的握感啊、视线啊，整体来说还不错。但我觉得门边门板的质感上没有那么的好，我觉得我个人是觉得门板啊，那其余整个这样看下来其实是还不错的。哦，有它这个起步就蹲会那种起头的感觉，那个有抬头的感觉，抬头的感觉。是这里右转没错，对。而且你坐进来不像是在开一台小车，好，有没有觉得开起来没有看起来像是小车，就溜利啊啦，我尴尬哦，你也觉得坐后面很宽对不对？我等一下来试一下它那个这样子摆动，看看有没有机会，等一下右转的时候试一下车身，对，车身这样摆动。我觉得整体刚刚这样开下来，我觉得其实还不错。起步的那个感觉是蛮顺畅的啦，然后我觉得坐在驾驶舱的感觉是蛮好的，因为蛮有科技感，也蛮有现代感，因为这是在台湾的山里没有出现过的一个感受，然后终于有跟上人家的配备的感觉啊，就是不会再那么座舱比较不会那么阳春了，这样这整体的感受啊、按键啊，然后它这个 Nano E 空气清净的也都还不错，对，我觉得蛮好的。它这是冰箱，是那个冷藏冰箱。哦，起步了，来给啊！今天就不试跟车了，主要还是要试它的感觉。它这不错嘞，它那个30的图案，车子的图案，你踩刹车那个模拟的图案，它也会有刹车灯亮。对啊。好，我要来试晃动感。哦。你们坐后面 OK 吗？因为这样子晃动啊，可是它的那个摆动是抓地力是很好的，那个感觉啊，不会车去侧倾偏掉很严重，会吗？你觉得会吗？你看我这样子，对不对哈？它的循迹性不会，你懂我意思吗？它其实是抓得很稳的，要试一下 AYC 嘛，但是可以在高速的话会更好。差不多就是这样。好，那这样我懂了。所以我们的那个文宣上面的讲的都是说，这个动力已经是很够用了啦。确实是没错，这里吗？哦，那我坐副驾。发现一个问题，它那个你们刚坐副驾驶这边的噪音比较重一点点，对不对？好，副驾驶座这边听得到杂音啊，但是整体的隔音效果还不错，但是这边其实是听得到一点声音的。还有40%的享购优惠哦。青红，依你女生开的感觉，你觉得怎么样？对啊，就是它大小真的很适中，女生开很适。对。它也不像小车，就是很挤。对，它的空间感我觉得还不错，而且刚刚我坐后座，对，就只是它的那个应该是它的悬吊的作用力，反作用力就是变成说我比较有一点点不舒服，但是其实你在前面是还好，前面是还好的，对，前面没有那么大的感觉，但是你坐后座就是路感的那个非常明显，对，比较明显一点啊。那动力呢？依你这样开，刚刚这样绕一圈下来，其实还蛮顺的嘞，好顺的。是顺的，因为我开车习惯就是顺开，我不会就是大脚踩，除非今天在高速公路上我要超车才会跟大脚踩，所以我这样开起来我是觉得以一般的道路这样顺开是 OK 的，就是还不错的。对。OK， 我们都已经试乘完毕了哈。那现在就是说，凯伟呢也希望说比较一个公正客观的一个角度去跟大家做一个分享。那这是我们的雷布里，他是50几岁的代表，这样子想要问一下说，以50几岁这样的一个年纪哈，你在使用这个车的时候，你的感受是什么？这台车子开起来的话，感受非常棒，那跟以前的截然不同。那开起来有非常好的一个驾驶的一个模式，谢谢。因为我们刚刚在车上有提到，你是开原本他是开CC的，对，没办法，开不习惯，我要买起来。你真的觉得？我开了7个月，两个比较下来，你自己觉得呢？相较起来的话，这个差异不大，只是差了空间的话，这个空间是够大，这个好用。动力呢？动力一个1500，一个1800，动力差不多。真的差不多。那你有没有办法举出一个你刚刚试乘的缺点？缺点。
这台车目前来讲，我只是认为说内装的那个旁边的质感上稍微可以再提升这样，就是门板其他对的那个塑料这样，是的，塑料比较重而已这样子，还有仪表板上面，对，好，就这样小问题，真心话，真心话，小问题，这小问题，真的好 ，OK， 好，那我们谢谢布里，谢谢，好，那我们下一位女生的代表。那新红，女生就不要讲年纪了啦。那以你是女生的角度来使用这一台，你刚刚试乘完这 Xbox 的感受是，我们不要把自己当业务啦，就是说以你是消费者的立场，你开到这台车以后的感觉是什么？如果今天只有我一个人坐的时候，我觉得舒服，因为整个开起来是你就顺顺开啊。当然高速当然就是你相对性。你的加速感就要有嘛，其实它是有的，因为我刚刚也有做到，就是刚刚学长们开的，有去加速感，我觉得还不错。对啊，但是如果今天我的角色是妈妈的时候，我觉得后座的路感太明显，可能这个可能就差了一点点，不然其实整个坐起来是很舒服，而且空间真的很大。OK， 对。那对于 Xbox 刚试乘下来，举出一个缺点好了。啊，就是我刚刚说，就是后座坐起来，后座的部分，对它路感会很明显啦。好 ，OK。对，那如果说以女生驾驶，如果说你平常上下班代步的话，以这台车来做通勤啊，使用上你觉得是可以的吗？1500的引擎这样来开的话，可以，还蛮顺的，蛮顺的。OK， 好，那我们谢谢新红，谢谢。好，那我们换下一位，下一位呢也是40岁中年人的代表，这是我们的小雨，他也是我的摄影师常进人，就是他，都是他帮我拍的。好，那小雨，刚刚这样子试乘下来，你的感受是什么？这样开起来是蛮顺的啦。对，当然它没有办法说给我们很大的动力。不过如果说一般的上下班啊，还是说一般我们在做使用上来讲是都够用了啦。对啊，整个做起来内装质感，还有它的变速箱换挡的速度啊，跟以前来讲都是有很大的不一样的地方。都不一样。对。那如果说以你是2个小孩子嘛，一个4人家庭来讲的话，你觉得以这样1500，像我们刚才是4个人试乘，选择这样的车，你觉得会适合吗？是可以的啦，因为如果说2个小朋友来讲，后座空间这次也大很多，那膝部空间啊，整个的运用空间来讲是都够用的啦，一般长途旅游是都没问题的。那如果说列出一个缺点，就是你刚刚试乘下来一个缺点这样就好，你觉得你比较不能接受的地方？我觉得底盘跳动给我们回馈感太大，所以有点在跳动来讲，有些人可能觉得不是那么的舒服，所以坐起来的感觉可能我不知道是轮胎气这是灌的比较饱，或是怎么样，可能这时要到事后都再做讨论这样。对。没问题。那我们就谢谢小雨。好，那我们今天呢都已经试乘完毕了，因为我们今天试乘的时间比较短啊，只能够说以试乘的开的这个感受呢，跟大家去做分享。那因为今天是12月4号，那这个车呢要到我们年底才会正式的上市，预计应该是明年1月展示间你就看得到车了。那凯伟先说自己试乘的感受，我觉得自己开下来的话，我觉得感觉是真的很棒的。其实一开始我跟大家一样很怀疑说这样子的1500的引擎真的够用吗？会不会真的不够力，动力会不够？那以我们刚刚4个人乘坐上来讲，载了3个人的重量啊，它的起步加速，我觉得不像1500的引擎，跟我们在开 Co-Plus 呢完全是不一样的一个感受。它的起步有刻意调的比较轻快，就是你一踩它那个感觉就会冲出去了，是非常好开的。那整体啊，包含坐到这个车舱，一开始我是先坐在后座啦，后座的乘坐空间真的是很舒服，因为空间真的很大。我觉得就是有一点像是坐那种要怎么讲商务舱，可能这有点夸张啦，因为它的舒适度跟宽度啊，调高整体那种躺的感觉，我觉得都是非常棒的，会让你有惊艳的感觉。因为这个乘坐的感受真的赢自家车 Outlander 来讲差太多了，包含它的椅背设定的角度，我都觉得设定的非常的好，这样子好。然后所以这一台车子呢，因为我发现说很多人都在说它的动力不够，1500的引擎等等之类的哈。其实说真的上市试乘车到展示间的时候，你来试乘看看，真的就会像我们的感受是一样的。像我们刚刚前面有访问我们的同事，因为我都是跟他们讲最真实的感受，好的不好的都讲。我们其实我们也是消费者，我们也是第一次开到这个车，这个我们分享给你的也是最真实的感受。那剩下呢，我觉得缺点的部分就是我觉得说我坐在副驾驶座的时候，底盘有传来一些声音过来，是我觉得那个地方有一点声音出来，是我可能是我比较不能接受的地方，这是我发现它的一个缺点这样子。那整体的行驶乘坐感受都是够的，
但是因为我们没有办法试到中尾数以及爬坡的部分，所以说我们也凯伟呢，到时候如果说试乘车到点的时候，我们会为大家去做一个详细的介绍，包含满载以后，我们会去爬我们的山路，去帮大家测试一下满载爬山路动力到底够不够。但我相信应该是够用的，因为以前我是开那个 Co-Plus 1500的满载，然后后面全部又载满行李，我这样满载哦5个人，后面载满行李，走那个苏花公路。游刃有余，还是非常的好开。不过这个整体的开下来非常的好开，我相信应该不会输给 Co-Plus 整体的驾驭的感受，包含它整体的操控啊、动态的循迹防滑、动态的稳定性上面来讲，都做得非常的不错，这样子。好，那今天这一集呢，我们就介绍到这里。那如果说您对于 Xforce 有什么样的疑问、想法，或者是有兴趣的部分呢，都可以在下方留言告诉我。等到我们试乘车到的时候呢，凯伟这边呢会再做一个比较详细的试车以及整体的感受，跟您去做一个分享，这样子。好，那我们今天这一集就介绍到这边，我们下支影片见，拜拜。Holding my head again, making my way through crowded thoughts. Sometimes it's hard to get out of it. Broke my heart in the dark. I was just trying to feel something. Falling asleep to the 它很直觉嘞，很好踢呢。这尾门好踢呢，不会说在那边，对啊，不会踢不到哎，我觉得还不错。没有，刚刚他下来要等他一下，对啊，他蛮好踢的，你看。哦，好，等一下试一下。对啊，他一踢就起来了，可以哦，这个尾门蛮直觉的，最近高度了。对啊，跟进口车调教是一样。Got burned, but I learned our scars make us who we are. Now I'm 10 feet tall over my demons. Remind me no one's got me like myself. Yeah, I love me without any help. I'm the best thing to believe in. Oh, I'm bringing out the flight, yeah, bring on all the lightning. 'Cause I'm looking for a hero, look inside the mirror. I found one. Oh, yeah, either hurt when it gets too hard. Pick it up, dust it off. When I fall down 11, I get up 12. Don't need nobody else. 我们刚刚还没有拍那个，我是三菱汇丰汽，我们今天要来试乘，对不对？好。